看完我这个视频，如果说你们还不会做东坡肉的话，算小宝输。准备一块五花肉改刀成方坨坨，肉皮改上十字花刀，冷水下入锅中，加入料酒，大火煮开，煮出血沫，捞出，给它清洗干净，控水备用。砂锅底部我们放上姜片、小葱，再放上五花肉，加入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13香、几颗冰糖，少许的腐乳汁增香，加入半罐啤酒，小半碗的清水，大火煮开，扣上盖子炖40分钟，下入鹌鹑蛋，再给它炖10分钟，最后打去料渣，即可完美出锅。这就是特别好吃的东坡肉的做法。如果你每天不知道吃啥做啥的，可以关注川厨小宝，挂号接力。